哎，请问，你不要吴宗宪干嘛？刚刚也是用蒙的吗？我心想吴宗宪那么厉害啊，哎，奇怪吗？对，你完全就像蒙着。孟婷婷把我们第二句已经踩吃掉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个音乐是吧？音乐你已经把呱呱的已经吃掉了。对，我其实我们还以为他是阿多利布。后来我唱完，小燕姐已经没音乐了。对呀，真是没关系的。这个就很开心啊！对呀，对呀，对呀。我又回到小燕姐跟我们这二王的这怀抱，对我来说，这个是一个迟来的温暖。哎，飞哥，还有一个小王，是小，我这是小王，我很开心看到几位大哥大姐。来，飞哥。不过我是讲真的啊，这个五十年哈。这里面的话要讲，小燕姐大概搭到49年。没有，开播第一天我就在。第一天，那当然还用说吗？还有，我小学的时候，老师带我们全班去看一部电影叫《小燕子》啊，《小丑与天鹅》。不是，不是，我演。那不是他是演。我跟瓜哥演夫妻的大头兵。哎，对对对。对。我还好，我虽然只搭到10年呢。对，所以觉得本来我是，本来你应该是有40年，当中你休息了好久。哎，对，后来想一想，50年啊，这个真的是难得，这是一个不非常不寻常的一个啊，不是很平凡的日子啊。因为平常的金钟，每年的金钟奖办起来啊，我要说一些话，那金马奖、金曲奖，好看，为什么？因为。他们跟观众与所有的参展或这个演员的歌手，他们离我们观众很远哦。我们每天跟观众见面，所以观众就会觉得我们好像太亲了。对，人家是故宫博物院，我们是 7-Eleven。对，所以观众朋友特别要关注我们的金钟奖，特别关注。其实我们是每天跟大家在一起的，就是距离非常近。飞哥要讲的意思说，可能电影可能要花钱买票进去看，但是电视你每天打开就可以看到，所以我们每天可以看到我们的面孔嘛，所以觉得好像不是很珍惜。可一旦我们真正这些人离开舞台，大家就会想念我们了。没有葱跟蒜头的时候，你就像那个菜炒出来。我们是九层塔，那没有九层塔，你这个菜能吃吗？地铁梁要再厉害，也要米酒跟甘草带路。哇，真的真的，讲得好。所以说，那我就是老姜了。Ginger oil is spice， 姜是老的。哦，所以说这次我们四个人啊，平常都在赈灾才看得到。对，这今天场合跟平常刚好不一样。我们你今天来也算赈灾吗？不是不是不是，这一次比赈灾还严重。没有，我需要别人赈我的灾，所以我也很感谢。虽然我在那边拖拖拉拉的，但是制作单位对我锲而不舍，我这觉得很不好意思。飞哥本来不是不能来吗？哎，对呀对呀，我代替他们问。我觉得我们应该把这些问题留在明天晚上。哎，现在讲了还有什么梗呢？对不对？明天晚上节目一开始，我们就给你一个很好的。小燕姐，那我最委屈，因为他们是跟大家讲说，我到底能不能能不能来我们的金钟奖是明天才公布。那我现在站在这里。好，你们不要再给我闹鬼了。明天很精彩，从头报到尾了哈。好，谢谢各位。